头上的绿星。今天晚上，森林里要开个音乐会，小松鼠要到台上表演唱歌。小松鼠想，上台表演一定要打扮得很美才行啊，我怎么打扮才好呢？小松鼠来到了花园里，它看到了绿绿的小草。小松鼠想，我用小草编顶帽子戴在头上一定很美。小松鼠刚要去摘小草，小草说，别摘我，别摘我，我很疼的呀。小松鼠没有摘小草走开了。小松鼠又看到了一朵红红的玫瑰花，它想，用玫瑰花的花瓣把嘴唇涂得红。